基隆八斗子级扶阳266号渔船五号凌晨1点多，在钓鱼台230里处实施捕捞作业时，突然被日本海上保安厅公务船拦截，船长与轮机长等2名台籍船员当场被带走接受调查，其余6名印尼籍船员则是待在船上。我们因为半夜的事情，所以说我们现在在积极跟业主在了解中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。海巡署也在积极的跟。对岸跟那个日本在协调中。据报案渔民说法，当时扶阳266号并没有进入日本领海内捕鱼，不知日本保安厅为何会突然实施拦截。不过目前我国海巡署也在积极协调了解情况中，就盼我国船员能够早日平安归来。